Hello，我是清友。今天呢，想来聊聊，就是这几天我觉得还蛮有趣的一个话题，就是灵性资讯爆炸的现在啊，什么才是真的，然后什么才是假的？可能因为这一年吧，尤其是最近这几个月，就是灵性的资讯啊，就是这个地球真的塞得满满的，什么外星人啊、通灵啊、迷信啊、末日啊、鬼神宗教各式各样。尤其是现在是网络的时代啊，就是每个人都可以发表我得到的资讯、我的感觉、我的预知。那越看越多啊，其实人就会越来越迷惑，这个到底是真的，然后还是这个到底是假的？就会陷入一种漩涡里面。那我是因为刚好前2天，台湾南部最近就是很严重的暴雨，然后打雷。前2天晚上吧，特别是那天晚上，又是大雷又是大雨，那个雷很有趣，就是你在睡觉你都会被闪醒的那个程度。就是睡在床上，然后突然呢，整个房子就亮了起来，然后你就会突然把眼睛睁开，它是先有那个闪光，然后后来就会有那个打雷的声音，然后又暴雨这样。那我是住在妈妈的老家，就是外公留下来的房子里，可是那天这房子也蛮大的，可是那天就很奇妙。就能感受到我家所有的先祖，包含我妈都来了。我整个房间里面都是灵魂，可是那是看不见的，就是知道这个灵魂塞满了我的房间，他们也能够跟我通话。所谓的通话是什么呢？就是我通灵能够感应得到，他如果想跟我讲话的时候，他就会跟我讲话。单纯就是这样，然后后来慢慢的，那个晚上也不觉得恐怖住在这么大的房子，然后又雷又暴雨，只觉得很安心，然后我就睡着了。可是隔了几天后，我就一直在想，就是这个世界很复杂的理由是，其实他以前这些说法都是存在，只是以前网络资讯和个人媒体的时代没有那么发达，所以以前呢是比较单纯化，就是它只是一个地域性的东西，然后地域性的东西现在会变得很复杂，就是所有地域性的东西我们都能知道，然后到底什么是真的呢？我大概10岁开始就在世界旅行，对，我第一次出国是10岁，然后我就一直在世界各地旅行。我记忆比较深刻是十几岁的时候，我就去了英国，大概在牛津住了1个半月吧。那时候就很忙啊，每天晚上在忙什么呢？去找鬼。在英国的夏日啊，有很多那种各式各样找鬼的旅行团，鬼都要被我们骚扰，他们就是会拼命不停的去，我们去看看这条路线的故事是如何，然后我们去看看有没有鬼这样，然后鬼在不在。后来前几年我也再去了一次英国，也很有趣啊，我就去一个宫殿，汉普顿宫殿，那也是有一条走廊啊，连听那个导览都会会心一笑。这条走廊呢，就是那个传说闹鬼的走廊，他们自己都会讲，因为英国他们这里本身不忌讳讲这些，那个就是当年他们的地域的文化，它单纯就文化而已。因为后来旅居去泰国也是，泰国有泰国的文化他们都会跟我们讲，因为泰国是小乘佛教，然后有时候就会遇到很好心的阿姨或者是姐姐妹妹，就会跟我分享他们要如何拜佛，然后就会说，像在泰国祈福只能替自己祈因为它是一个小乘佛教的国家。
然后就有一个很可爱，有一次住旅馆是有一个很可爱的妹妹，她就问我说：“你今天去了哪里？”我就说我去礼佛，因为我最喜欢的兴趣就是礼佛了。然后她就跟我讲说：“你礼佛可以啊，你不要替别人求，因为你知道吗？替别人求你就要打5折，对，那个福还要打5折。就是说，他那个小乘佛教国家，你所有的修行都是为自己。”然后也有很多很有趣的像是佛牌，或是各式各样。因为以前在泰国朋友他们家也是有带佛牌，我那个佛牌价格就是还蛮惊人的，大概要300-400万台币的佛牌，平常还要放在保险箱。那我就问他，为什么佛牌可以这么贵？他说其实是以前供养了那个高僧，然后那个高僧德行很好。然后呢，没有料到他死后以后呢，佛牌涨价成这个价钱。他说，其实他们家也没有想到这件事情。我就突然恍然大悟，对，宗教也是一种商品跟商业的经济的呈现呐。然后那也是泰国那个地方的许多的想法跟信仰一样的，就是后来也有读书，在日本住了很多年。那日本也有日本的很多的传说啊，像妖怪啊什么，他们有他们的想法跟看法。那我基本上我是一个很难相信什么的人，我从小就是因为我读主日学长大，我也没有相信，我也没有入教，我唯一信的就只有我很喜欢佛经跟圣经。就只有讲那个经典我是很喜欢，那可是谁讲什么我都没有很真正的相信。因为慢慢的去旅行就会发觉很多地域性的东西，就像以前湘西呀，有赶尸，有那个赶僵尸的，也是挺可爱的。可是到了欧洲就会变成性感的吸血鬼啊，他们其实是一样的存在，可是用不一样的方式描述，这来自于文化跟地域的不一样，单纯是这样而已。他们其实一样的存在，他们都死掉，然后又肉体还在，单纯就这样。不过湘西的赶尸，就是因为我外婆是四川人，她后来嫁到湖南，我外公是湖南人。然后有一次啊，我外婆就跟我聊，她说其实湘西的赶尸，它是真的是一个文化的存在，可是它还有另一个层面，就是当时啊，为了要运送那个违禁品鸦片啊，很多运送的手法，它就是用了这个湘西的赶尸，就是人假扮成僵尸，然后呢把违禁品呢就贴在身上，然后就一路跳，因为一般不会去干扰赶尸这件事情。所以他们可以顺利的就运送很多像毒品啊、违禁品啊、鸦片啊等等，这也很有趣啊，这也就是文化里面另外一种文化找到了生存的方式。单纯就讲，就是以前去旅行，因为网络真的非常不发达，连国际电话都舍不得打，你就会发觉很多很多的地域性的东西，他们讲都对啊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讲以后就变成当地的相信啊。那地球本来就是自由自在，我们灵魂来穿上了肉体，是为了体验什么？体验我们信念显化的世界。所以每个地域信念显化的世界是完全不一样的，而且怎么听都有道理啊，每个地方说的都有道理啊。就像我们华人啊，就会在中元节的时候就会拜好兄弟啊，可是很妙啊，为什么好兄弟出了我们华人的世界他就不会饿了？其实我很小的时候我就一直在思考各式各样这种的想法，后来我就会发觉它就是一种传承。就像以前都会吓女生，就是你如果不嫁，将来就没有人拜你啊。可是在国外也没有人在拜啊，而且不管是鬼还是神，甚至先祖啊，他们其实也不需要烧金纸啊，就是真的去理解所谓的宇宙，
灵界以及灵魂这永生旅程以后，你就会发觉很多东西，它是其实我们人类的传统是一路的传承跟发明，以及我们的相信，它变成真实的信念。因为很多人跟我讲说，他听见什么谁谁谁跟他讲什么，其实我本身是不相信，因为通灵本来不是靠声音，不可能靠声音。我们是因为有肉体，我们才能够发出声音。死掉的鬼与神，它只有灵魂的状态，它是无法发出声音的。所以呢，这个东西呢，我就是听，可是我觉得它也是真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人很相信啊，它就一定是真的。因为我们不可以去破坏别人的相信，所以每个说法都是真的啊。就像末日说吧，前阵子朋友就，我灵魂家人有时候会跟我聊，他就会到处去听，我觉得他听的也很有趣。那我有时候我也会到处去听，可是我没有听得很认真，我顶多就是我觉得这个 YouTuber好有魅力哦，或者是这个 YouTuber 他其实讲的也是真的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对我而言就没有那么有魅力，单纯就讲那什么末日说什么的，我其实是没有感觉的。因为以前我最喜欢的一部美剧，我的智慧其实没有那么高深吧，就是我觉得因为美国的文化，他们拍那个美剧或欧洲拍的那个，其实我都没有很感兴趣，就是我无法离开亚洲的人，对，我就看不懂他们那个对话，有时候我看看就问我弟说，弟他们到底在表达什么这样子，因为那个文化对我也很困难，他们的那个言语的逻辑。他们的喜怒哀乐我是看不懂，可是只有一部美剧，就是我超喜欢，就是《阴尸路》，我非常喜欢丧尸。我喜欢丧尸的程度到很夸张的，就像我的好朋友。那我弟有一次就好奇问我说：“姐，你为什么那么喜欢丧尸？”我说：“因为很简单呐、他那个是最好理解的。其实阴尸路在讲的是人，也不是丧尸，他在讲人性这件事情而已。而且那个人性是非常简单的。然后丧尸其实是跑龙套的，其实不是主角。只是我一直在想啊，要是我一定要在第一集的时候就死掉，我弟就问我为什么，我就说后面啊，不管怎么演，你是不是主角啊？就觉得末日很苦，为什么要自己搞自己呢？要是我就要在第一集里面死掉，然后呢，也可以去欣赏啊。末日如果来了，也不用做什么准备，我一定要第一个死掉就对了。因为末日要当收尾的那个人嘛，然后呢，就像很多剧里面，就是很英勇的站在悬崖上，还有夕阳啊、波浪啊，然后拍摄，就为了那个景嘛。我就说那不用啊，因为末日该死掉就死掉。其实所有的东西，包含地域性的相信，比如说这里有僵尸，有啊。这里有吸血鬼，有啊。这个人会通灵，他听得见，也可以呀、因为他其实很简单来说，都是我们一旦相信了以后，它可以变成一种集体意识，集体意识就会进入集体意识的平行宇宙，所以每个都是对的。你说有外星人，有啊，不过外星人是真的存在。我说通灵听得见可以啊，你这种迷信一定要这么做也是可以啊。那鬼神是真的存在，那我也相信，我也敬重，因为我很受妈祖娘娘的庇佑。虽然我不怎么拜拜，可是妈祖娘娘有时候会口引我去给她看一下。我相信神，可是我的敬重就是敬重，我知道存在，那就讲而已。我就慢慢发觉很多东西其实是取决于我们自己相不相信，可是不能相信太多东西，因为现在网络时代，相信很多东西，你就会发觉你的心里面非常的挫折，非常的脆弱，然后非常的不堪一击。可是宇宙的定律其实非常简单的，就是来到地球上，我们穿了人类这个肉体之后，所有的真假都是来自于我们的相信而已。我们相信以后，它就会成为我们的信念。它成为我们信念以后，我们就会进入那一个的平行宇宙。那什么是真实呢？其实真实只有一个答案，就是
我们自身灵魂的能量和频率决定所有就对了。我们能够遇见谁，谁会来遇见我们，所有的人事物都来自于我们能量与频率。简单来说啊，如果地球就是一个很简单，所有人都住在里面，它是一颗可爱的哈密瓜好了，它其实能量跟频率是有楼层的，譬如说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这样子，就是各自的能量与频率，然后你频率跟能量越高，你就会往越高层楼走。那1楼的人呢，他就会比较接近鬼界，因为鬼的能量跟频率比较低，它其实跟我们的人类的频率跟能量没有差到非常多，所以状态不好的人很容易撞鬼，这是真的。因为你的能量跟频率往下拉的时候，其实你跟他们是同一界，其实不是他们来骚扰我们，是我们自己处于跟他们同一个世界。就是说地球这个世界，我们不能用空间时间这种三维的概念来看，它跟这个不一样，它其实是能量跟频率决定我们的所有。因为有一次啊，我爸爸就出门散步，那天有点台风天，不过他一直在家附近走，就突然风就吹来了一张纸，就一直贴在他身上。然后我爸爸就想说这个是什么东西，他就拿起来看，啊，我觉得这也太酷了，他居然有一张1000块贴在他的身上，贴在他的胸前，一样哦，就是一样，这个1000块如果飞到这个人身上贴住了，这个人是能发现还是不能发现？有些人只觉得很烦啊，是一张纸，他就把它拿走了，他就得不到那1000块。可是1000块没有不去找他，1000块存在他的世界里面了，可是他看不见那个1000块啊。所以所谓的真实都是我们自己的灵魂的能量跟频率来决定的。如果我们的能量跟频率很高的话，其实很多东西其实我们也是遇不见的，也不用去相信或不相信。就像我们的人体，那最以前我们都需要靠很多的仪式跟道具，外加地球以前的能量比较黏腻，它比较稠密，所以我们都要去带什么水晶啊、拜拜啊、烧蜡烛啊，我们也会有很多迷信跟仪式，那个是那个年代的生存方式。可是其实地球的频率现在已经变得非常的轻盈了，其实是真的很轻盈，所以显化什么事情也会很快。看这几年就知道，它那个现世报来的程度，以及地球大幅度调整它自己状态的程度。你看那么多天灾，然后这么多现世报，然后这么多不可思议的事情，这个地球状态真的就是完全不一样了。那我们的人体呢，也从碳化的状态，未来会走到水晶体的状态。我们人体也会走不一样的。那为什么我们可以拿新的世界的自己跟新的世界的状态，然后用旧的方式去过生活呢？这个其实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我也不懂为什么从小其实我没有很相信什么东西，就是我也是上主日学长大的，可是我没有信主，可是我喜欢圣经，我也会去看一些就是当时欧洲圣经的故事，单纯只是讲而已。可是很多别人的解释我其实是不相信的，是为什么？后来我妈妈就发现啊，有时候那个灵会来跟我聊天，我妈妈就发现是因为我来这个新时代，我为什么诞生在这里？其实我可以不用来的，我不是来轮回的灵魂。可是为什么来呢？是因为原来我是要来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人啊是要去生智慧，而不是去再仰赖所有外面的东西。当然我们都可以信啊，什么烧蜡烛啊可以显化，我带水晶可以避小人，我带尾戒可以避小人，然后我做什么东西可以怎么样都可以。可是我在想宇宙的争议啊跟地球的改变呢，
他是想让人类完全从外界的抓取，回到内心去找到自己的答案。可是内心要怎么找到自己的答案呢？我们必须要从很多我们经验事里面生出我们自己的智慧，是自己的哦。因为什么是真，什么是假，没有任何一个别人可以帮我们判断。因为地球旅程是我们自己的，所以我们自己的智慧非常的重要，是我们来决定这个是真还是假，这才能够让我们的意识进入我们想要的平行宇宙。这个非常重要，因为我一直在想，为什么我什么都不相信，可是我又可以感应得到。可是你说叫我要去信那些有的没有的，我从小就没有办法相信，而且我不是故意的，因为我妈妈也不相信，我妈妈也有点外星人，我们都不相信。后来我慢慢才发觉，就是我不是来做让别人相信外力、外人讲的话，而是我在想我要做的事情就是一直跟人说，去找到自己内在的力量，去引导灵魂。我猜啦，我自己猜，真正答案应该是这个吧。就是很无聊最近的分享，因为最近台湾南部真的是下大雨，下到我都觉得我快要变成一颗霉菌了。对，整个非常的潮湿，然后再加上现在人心很乱，因为最近就一直能够感受得到人很慌张，可能也有大罢免吧，然后再加上很多末日的传说，各式各样。我常常感受到那个很可怕、害怕、恐惧的集体意识过来，有时候真的有点快要自己都要撑不住了。不过现在本来就是地球混乱期，对，我的灵一直跟我讲，是我自己要来，所以不要再执着想回灵界了吧，因为我最想做的事情也是回到灵界去生活。我觉得地球真的太难了，可是因为理解了自己是为什么来的就是很无奈，就算变成一颗霉菌，还是会好好的活着，好好的过每一天，好好的享受每一天，因为这是我自己灵魂的选择。我后来是这么觉得，因为我的灵魂家人叫我不要太执着，一直要回家，我觉得有一点道理。对，今天先分享到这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